今天我们说人解字呢，要说一对姓班的兄弟。首先是班固，他是东汉的文学家、史学家。班固的父亲班彪也是史学家。班固继承父亲魏晋之志，续写汉书，一度被告发私修国史而入狱，幸而最后无罪开释。汉明帝赏赐班家金钱，支持汉书编写。后来班固受到政治牵连入狱，在狱中去世。汉书在他生前虽已大致完整，仍有部分篇幅还没写完。汉和帝让班固的妹妹班昭以及班昭的学生马旭续写。汉书文章典雅，用字严谨，改变了史记的体例，首创断代史，只写汉朝历史，无论是在史书发展或文学艺术方面都有高度价值。班固也是著名词赋家，代表作是两都赋。两都赋描写皇帝游猎的壮观景象，捕兽的蜉网紧密相连，笼罩整个山野，猎足周匝，星罗云布，士兵们围绕着排列，有如星子罗列，云层密布。皇帝就这么乘着车，率领群臣进入了打猎的院门，星罗棋布就由此演变而来，形容分布罗列紧密，像是天上的星星，棋盘里的棋子。那有密集恐惧症的怎么办呢？那就不要去参加这次打猎啊。汉章帝召集当时著名学者在白虎观讨论儒家通行大义，会后班固把讨论成果写成《白虎通义》，书中指出，夏人之王教以忠，殷人之王教以敬，周人之王教以文。教也就是在上位者以身作则，成为百姓们仿效的目标。教者何谓也？教者孝也，上为之，下孝之。孝经、论语、诗经都提到教的重要性。上行下效，在位者怎么做，下面的人就起而效法。另外一位班家子弟班超，他是班固的弟弟，东汉军事家，也是开拓汉朝与西域关系的外交家。班超少年起就有远大志向，为人孝顺，口才出众。班超为官府抄书贴补家用，他坐得厌烦了，停下笔来叹道：大丈夫就应该效法傅介子、张骞等人，立功边疆，保家卫国，怎么能一直抄书，把生命浪费在笔砚之间呢？班超决定弃文从军，以卫国立功，这就是投笔从戎的典故。班超奉命出使西域，壮志得展。他来到鄯善国，原先国王对班超十分礼遇，一段时间过后却冷淡下来。班超暗中打听，知道是匈奴使者到来，国王内心动摇。他召集36名部属，酒酣耳热之际，煽动众人：不探虎穴，不得虎子。现在唯有趁夜火攻匈奴，趁他们摸不清我们的底细，还在惶恐时杀光他们。这样一来，鄯善国王才会害怕，我们就立下大功了。当天夜里，班超率领众人攻入，把匈奴使者、副使都杀了。鄯善国从此归附汉朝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想要达到目标，就必须深入冒险。老师，你会讲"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"的英文吗？这怎么讲？"不入虎穴 ，and 虎子"。哇，这句英文讲得太好了，我的程度跟不上了。
此后，他又使于田国降汉，推翻秋兹国在疏勒国建立的傀儡政权，建立新的亲汉政权。班超数年内降服西域各国，被封为定远侯。他不仅善用武力，更擅长用外交手段拉拢偏远国家，建功无数。我是冯一刚，说人解字，下次再说。